事情根本不是你说那个样子，你该不是骗我呢？我也没说让你们杀人满门啊，是你们自己把事情搞砸的。现在你可以走了。行了，出来吧。 在座的诸位想必都是出身。怎么了？说起来，对了，哦，影宗的朋友们都能看见吗？这样的话，我的丰功伟绩就能让大家都知道了。多谢了。 我这便回华山去了。你总算回，多谢师兄，我这就去。 师父，我回来了。哼，你还知道回来？师兄莫急。你一道，扶危镖局和青城派，没想到青城，可你出入我派，修为尚且不足。我派素来有日行，师父接取门派任务。君子以恶恶扬善，顺天修命。 你所经历的江湖故事，这里记录了江湖大事件。当有人达成时，所有人都会获得奖励面哦。
完成门派任务，即可获得将礼物送给。不介意的话，平之。 告诉你这么多闯荡江湖的小知识，是不是该送我几条小鱼干呢？ 这么快就回来？这里有一本，师傅竟然将这等绝学授予我，我得用心修炼。 完成了，这绝学真是不同凡响，感觉自己的内力流动都变得更为顺畅。嗯，长进不少。 师弟，邵氏风云只是一场后备之间的切磋而已。欢迎来到邵氏风云秒。占领战旗区域可以夺取战场的资源秒，击败战场上的对手也可以获得战场资源哦。战场的资源全部收集完毕的一方就能获得胜利秒。
人党。战场无人能挡。